洗的时候这些东西不动作，洗的时候它不通裂，是不是齿轮在这儿卡着呢？这儿堵着了吧？那我要排水呢，脱水呢？脱水第一步你得排水啊，第二步是不是离合要转起来，脱水内筒要转啊？那这时候怎么办呢？我通电，我这一通电，它里边那个小电机嘎吱一转，拉出来没有？拉出来的第一步是把这儿打开了，先出水啊。同时我这儿已经就把这个钩子脱开了啊，离合我已经给你脱开了。这时候呢，把水排完以后，是不是电机一转，这时候离合就起来了？这时候因为离合起来的时候把钩子脱开了，是不是这个齿轮也能动起来了？齿轮只要一动，这时候就整个是脱水了，内筒就能转了。齿轮一卡住，它就不能内筒转了，只能是波轮转。这回明白了吧？牵引器的作用是两个嘛，一排水阀，二离合器，它干两件事。电机最省事儿了，它转起来反正带一个离合器转就行了。钩子脱开了以后是什么？脱水。钩子卡住是什么？洗。洗的时候是波轮转，脱水的时候是什么？波轮跟筒内筒一块转。